Hello， 大家好，我是冰冰。到了周末，我们必要做的节目，那就是为大家亲自探店，看看最近有什么好的折扣和新品推荐。我们今天来到的 Costco 位于 Chino Hills， 具体的地址写在了屏幕上。Nature Made 糖尿病健康包套餐原价22.49元，本期减4元，折扣时间到4月2日。这款是专门为糖尿病朋友而设计的，它含有了硫辛酸、维生素 E、有机酪、锌片、多种维生素和矿物质，以及叶酸、维 C、深海鱼油。它可以全方位的改善糖尿病患者的健康，而且它服用其他的保健品都没有什么明显的效果，但是这一款大多数的朋友反馈都很有效，里面都是一袋一袋装好的，一天吃一袋即可，很方便。康过名片110粒装，原价38.79元，本期减8元，折扣时间到4月2日。此款为医师推荐口服过敏第一品牌，它不会使人困倦，它含有氯雷他定10毫克，它可以全天缓解有200多种不同的过敏源，如宠物、花粉、灰尘、细菌等引起的过敏反应，也可以缓解由于免疫系统对外界过敏源过度反应而引起的季节性过敏。Arm & Hammer 鼻塞雾霾洗鼻喷雾127毫升三瓶组合装，原价13.99元，本期减3元，折扣时间到4月2日。现在正是过敏季，除了要用鼻炎药物或者喷雾来缓解之外，其实更应该做的就是预防措施。此款的洗鼻喷雾，它可以洗净鼻腔内的脏东西以及粉尘，清洗过后非常的舒适，用过的朋友都知道，没有它真的是很难过的。科克兰速效乳糖酵素180粒14.99元，注意到了这一款非常适合乳糖不耐受的朋友的保健品，它每粒含有900FCC 乳糖酶，可以分解牛奶里的乳糖，以减少因乳糖引起各种的不适，例如胀气、腹胀和腹泻等。每粒都有独立的包装，随身携带也很方便，从第一口吃下乳制品开始就可以服用一粒了。EOS 唇膏9个装，原价14.99元，本期减3元，折扣时间到4月2日。这可是大名鼎鼎的唇膏品牌，它里面含有产自西非的乳木果油，除此之外还富含了天然的椰子油、鳄梨油、橄榄油、蜂蜡等多种营养物质，可以很好的保持唇部的湿润度。它里面共有4种味道，有香草豆、薄荷、草莓和桃子味。这一般9支装确实是自己很难用完，可以和朋友分享。Vita Fusion 成人复合维生素软糖260粒，原价13.99元，本期减3元，折扣时间到4月2日。这一款是软糖界的第一品牌，不仅好吃还能保健，专门为成人设计的。它含有了抗氧化的维生素 C 和维 E， 含 B 族来支持细胞能量。除此之外，还含有了维生素 A、维生素 D 和生物素。它无麸质，不含乳制品，没有添加的人工色素和添加剂。软糖的口味是天然梅子、桃子、橘子味，含有了3克糖分。Acent 100%乳清蛋白粉4.25磅，原价54.99元。这是 Costco 最近新出的增肌乳清蛋白粉，它含有25克干净可以快速吸收的乳清蛋白，它不含人工的添加剂，而且含有5.7克的天然产生的 BCAAs。此款的乳清蛋白是没有用什么加工过的乳清制成的，它还添加了真可可粉、海盐和甜柑橘来调节口感。它是无麸质、不含糖，没有任何的人工添加剂，它还可以用来强力运动后恢复肌肉时饮用。著名的美式足球明星奥林匹克运动员也在服用这一款蛋白粉。Rock 多功能紧致霜2支组合49.99元，此款紧致霜含有乙醇霜、角鲨烷和抗氧剂，而且这一款是被皮肤科医生测试过，也经过临床的实验，可以有效的紧致面部、颈部和下颚部松弛的皮肤。这款紧致霜白天晚上都可以使用，而且属于无香型，适合所有的肌肤，敏感肌肤也是同样适用的。这是一款有机的大蒜面包，18.2盎司装，7.49元。它属于有机款，而且是已经切好也调好料的面包。它只需要在烤箱里，在425华氏度下烤10至12分钟即可食用。无论是做早餐还是做零食都很合适，而且趁热吃的时候会更加的美味。它里面没有添加任何糖分，此款面包使用了的是麦粉，保留了大量矿物质、纤维质和维生素。不过麦粉的口感会稍微粗糙了一些。真是没想到，今天在 Costco 我们居然遇到了贡茶。这款贡茶奶茶50袋装14.99元，而且是速溶的，奶香味十足，非常经典的奶粉。奶茶粉里面的茶是斯里兰卡产的茶叶，每袋奶茶含有10克糖。不过让人意外的是，它居然是韩国生产。但据我了解，在韩国非常热门的奶茶品牌就要数贡茶了。喜欢喝奶茶的可以尝试一下，可以留言告诉我们口感如何。
狗肉有机发芽南瓜子22盎司装9.99元，此款是为 USDA 认证的纯素非转基因发芽南瓜子，里面含些许了海盐。此款无壳的南瓜子成分简单，只有有机发芽南瓜子和海盐，没有其他的添加剂。而且南瓜子含有了8克的蛋白质、137毫克的镁、2毫克的铁和2毫克的锌，把它放在沙拉里或者干吃，味道都不错。或者是把它搅碎做坚果酱也很美味。Rose 意面酱28盎司两瓶组合装，原价11.99元，本期减3元，折扣时间到4月2日。有120年历史的这款意大利面酱是手工制作的，原材料皆为纯天然。剥皮的番茄用在意面酱里的番茄均来自意大利的。橄榄油、洋葱盐、大蒜、罗勒、黑胡椒、牛至，没有添加任何的人工调味剂、防腐剂。那它不仅能够做出美味的意大利面，还可以做经典的肉丸、披萨等。这款面酱产自意大利。这是一款多功能湿巾3个装，清仓价15.99元。我非常喜欢他家的品牌，他家的湿巾是可分解的湿巾，基于植物的清洁能力，可以去除油脂和污垢，可以在大多数无孔表面，包括台面、瓷砖、石头、木材、玻璃上使用。一箱里面有3瓶，每瓶70片消毒湿巾，粉色的为柚子味，紫色的是薰衣草味，绿色为青柠味。Pendleton 居家毛毯 King Size 的是清仓价16.99元， Queen Size 的清仓价也是16.99元。此款是颜值爆棚的毛毯，100%聚酯纤维，仿羊毛材质，手感很柔软又细腻，盖在身上没有负担，而且很舒服，铺在床上或者沙发上都很适合。目前这两款大小只有蓝色，尺寸我写在了屏幕上。波朗酒系剃须刀原价199.99元，本期减40元，折扣时间到4月2日。这款剃须刀是德国产的，超高4.5颗星的评价。有网友称这是他用过最好用的一款，也算是史低折扣价格了。这款采用的是谐振声波技术，每分钟进行4万次的交叉修剪，而且刀头采用的是优化的金属箔，可以对准修剪不同方向生长的毛发。刀头可以选择40度，轻松的贴合面部轮廓，而且实现了皮肤紧密的贴合，可以全身水洗。干湿两用。Nichols Farms 无壳坚果包15个装，清仓价13.99元。一箱里面有3种不同口味的开心果，都是无壳开心果。紫色包装的为大蒜草本味，深绿色为青柠墨西哥辣椒味，米色为盐焗海盐开心果。每袋里面含有2克糖分，当零嘴很合适，而且因为是独立的包装，也很方便携带。科克兰成人复合维生素软糖160粒2瓶组合装，原价11.49元，本期减2.5元，折扣时间到4月2日。作为膳食补充，对于维生素 A、维 C 和维 D 以及需要一些必要的微量元素有增加的，还有人体所需要的10种基本维生素和矿物质，那么就可以补充这一款。它有助于增强体力、保护细胞、骨骼和免疫系统。每瓶160粒软糖，也非常适合那种不喜欢吃药的朋友。除了成人款以外，儿童款也参与折扣，原价10.99元，本期减2.5元，折扣时间到4月2日。它这里面含有了多种的维生素，例如维 A、维 C、维 E、维 D、维生素 B6、钙、叶酸等。维生素 A 对眼睛有帮助，维 B 对于能量与新陈代谢有帮助，维 C 和维生素 D 对于免疫系统有帮助。它属于不折不扣的复合型维生素。好了，我们今天就先为大家推荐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视频，还请您为我们点赞、点击关注以及点击小铃铛，可以第一时间收到我们更新的提醒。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在洛杉矶下一期再见。